拜拜。到底出了什么事？出了什么事？那姓袁的，就你们那袁大总，说给你打电话了。我敢打赌，他一定会给你打电话，是不是？是还是不是？买单。问你呢，是不是？是。你太了解他了。不过我跟他说我睡了。我了解他吗？我不了解。我不了解，我真不了解。你了解他吗？他给你打电话，你干嘛说你睡了？为什么？我担心你。你喜欢他吗？我问你呢，你喜欢他吗？请问是这桌买单吗？买单。你没事吧？喝多了。哎，别动，不许动。不许过来啊！让我清醒清醒，好不好？你没事吧？我没事儿。我有什么事儿？我就是想清醒清醒。我一点事儿都没有。你喝多了。我怎么喝多了？你没事吧？你想我有事吗？当然不想。你喜欢我吗？你觉得我是一个什么样的男人？你很特别。什么叫很特别呀？这词儿太虚了。怎么特别了？我是问你，我聪明吗？当然聪明。你错了。你说错了。我一点都不聪明，我很蠢。我非常蠢，我蠢极了，我蠢到别人杀人我偿命，我还以为是见义勇为呢，你知道吗？觉得你觉得我有一个大哥样吗？我不知道该怎么说。说啊，你想怎么说就怎么说，告诉我，我有大哥样吗？我知道你们三剑客结盟的事，但是我总觉得你跟袁卫东
不像拜把子兄弟，那像什么？像对手。对手。对手。你不觉得我跟袁卫东的实力差得很悬殊吗？实力分很多种，钱是一种，能力、才气是一种。在我眼中，你跟袁卫东差的一点都不悬殊。但是有一点你不如他，你比他心软。我比他心软，对吗？你的意思是我不像个男人呗，对不对？男人就应该狠一点，对吗？是这个意思吗？我不是这个意思。你知道吗？我一直觉得，大哥就应该有个大哥样，做大哥的，只要是我喜欢的，兄弟要，我就应该给，我就应该让。兄弟做错了事儿，我就应该替他扛，对不对？我就一直这么让，这么扛，什么都给，扛来扛去，我把自己扛进监狱10年，知道吗？我什么都没有，我所有喜欢的一切全都没有了，我全都让，全都给，全都给，全都让，让来让去呢？让来让去怎么样呢？让来让去，你会说我心软，你会觉得我不是个男人。男人就应该狠一些，对吧？男人就应该心狠手辣，男人就应该知道自己喜欢什么就不能让，对吗？告诉我，告诉我，我要你告诉我。我。
白经理，白云。哦，咱们继续啊。不可否认，顶峰这个单子给盛友带来了良好的态势，但是咱们不要自乱阵脚，找到一个突破口，看看怎么样能影响到盛友的口碑。那么第二呢，杨经理，这2天呢，你可能要忙一些啊，因为你对咱们公司的智能安保系统比较熟悉，你跟开发部的同仁碰一下，看看怎么样能策划一个更好的推广手段，好吧？好。别的就没事了，散会吧。杨经理留一下。怎么回事？对不起啊，刚才不应该走神的。这刚开一个短会，就这样，还出去打电话，是不是家里出事了？需要帮忙吗？袁总，我今天不太舒服，想早点回去休息。好，要不舒服也回去休息吧。啊，谢谢袁总。李飞啊，咱们开门见山。HR 的陈总监已经把他们双方的意见都向对方表达了。我今天能亲自来见你，也就相当于说，咱们2个又是同事了。哎，也怪我当时太忙啊，没来及注意。要是我注意的话，我说什么也不能让你走。袁总，其实我还是面试的时候那句话，我特别崇拜您。宇飞，那在这儿我就表个态，回大商来，只要你能完成我交给你的任务，回来以后我马上升你做项目经理，跟杨白羽平起平坐。好，我立马辞职回大商公司。先别着急辞职，我都说过了，你已经是大商的人了，先留在盛友，这就是我交给你的第一个任务。哼，您是要我去做商业间谍？袁总，其实我可以。宇飞啊，有些话不能说得太白。我之所以让你留在盛友，也只是希望在这个公平竞争的环境下，能够更多的了解对手。俗话说得好嘛，知己知彼，方能百战百胜。袁总，您放心，我一定为大商公司竭尽全力。哎，您好。你好，我来找一下唐总。唐总在开会呢。小姐，您贵姓啊？我姓杨。哦，杨小姐，要不您先坐那儿等会儿吧。好，谢谢。不客气。不会吧？你怎么会出现在这儿？这是幻觉吗？还是这2天我睡觉没睡好？有那么夸张吗？不是，我告诉你，这2天我真的很想你。现在还是幻觉吗？你有病啊！我跟你开个玩笑了。哎，说实话，你过来干什么？找人。杨小姐，唐总已经散会了，您请上去吧。谢谢。找唐季山。进来。坐。
干嘛按我电话？开会嘛。什么事儿？没事儿。看你没接我电话，所以来看看。我昨晚上喝多了。喝的挺多的，是不是给你添什么麻烦了？很抱歉。什么意思？我不知道该怎么说啊。我们都是成年人，你觉得是要我道个歉呢，还是要我做点什么？道个歉吧，不好意思，昨天我酒后无德，如果有什么冒犯你的，请原谅。你是大商公司的高管，在盛友待的时间太长也不合适，我这还忙。我不知道你在搞什么。不过，如果你想要用我来练硬你的心肠的话，你就练到底，不要半途而废。这是给你妈妈的药。嘱咐他按时吃。宇飞啊，现在盛友的商业权计划搁置，侧重点必然是放在了王牌智能安保系统上，而且呢，你又是这个项目的金牌销售。嗨，什么金牌不金牌的，一般般了，袁总。我说金牌就是金牌，我看中的是你的潜力。袁总，说实话，我每次跟您聊天都特别振奋。是吗？谢谢。所以说啊，你跟这个产品的亲密度是不言而喻的。袁总，咱还需要什么？我想让你帮我搞到它的系统程式源代码。这个可是机密文件啊！你平时不是说就要普通的就行了吗？我又不是搞技术的，怎么能弄到那个呢？于飞啊，要是一点技术含量都没有，只是一些普通的常规商业消息，怎么能够显示出你的能力来呢？可是袁总，相信你自己，去跟技术部的人多接触。这个事儿呢，还得越快越好。要是再慢一点的话，盛友就快把整个省城的市场给垄断了。我必须要在这事上扳回一局来。对了，其实唐季山啊，就是这个产品的开发策划人之一。他呀，华源软
件订了500套，绍兴科技订了300套，子恒电通订了700套。哇塞！我们这些客户代理商们依然势头强劲的在卖着我们的产品。哎，咱们让他们挣了那么多，是不是也该涨点价呀？哎，别，千万别涨价啊，保持这个亲民的价格，而且还要反馈，送给他们那个新开发的识别系统，他买多少台，相应的送啊。据我了解，那个要一开始送了，唐总，后面就没有人再肯掏钱买了。我们培养的是铁杆客户啊，双赢才是长久的。你记住，跟代理商相处，永远要记住，如果你不赚钱，我去赚谁的钱？是。哎，唐总，我听说咱们正在进行智能安保系统第2代的研发。对，这2天我就死磕这事儿呢，得亏我有科班的基础。嘿，唐总真牛，样样都行。哎，您是直接上手开发呀，还是说最近找了一些技术人员？我只是提供想法，然后配合他们写程序的画出模块图，这是技术部门的事儿。你怎么关心这个呀？啊？没有，那模块图我也不懂。哎呀，我就是觉得您最近真是太忙了，都有黑眼圈了。这么多事儿忙得过来吗？我还嫌不够忙。那感情好啊，那您忙不过来，我那儿还有好多产品帮我卖的，是不是？行，赶紧把这没用的垃圾给我扔。好嘞。状态不错，我一直在等你来上班，给你打电话呢，你也没接，我以为我还需要等得更久。之前是有点事情发生，不过都已经过去了。从现在开始，我会更努力地投入工作。那就好。看来你还真是一个麻烦事儿挺多的女人。麻烦在于处理，我是一个善于处理麻烦、处理自己心绪的人。我发现了，一个有自制力、能够控制住情绪的员工，我很青睐。但是，一个能控制住自己情绪的女人，我更倾慕。好了，调整好了，继续工作。找人设计包装，把旧的产品包装全部换掉。我要走的是普通家庭的亲民路线，这是我写的文案，你们看一下。杨经理，那你对地铁广告有什么具体要求吗？亲民，这是我唯一的宗旨。我不仅想要有需求的企业使用它，我希望普通的家庭，甚至小学生都会觉得这个不错。可以试一下，而且我们是免费试用版。白玉姐，你的文案写得真好，我觉得是不留痕迹的抬我们大商的同时打击剩友。知道我的思路就好了，赶紧找人设计包装。好的。季山，我最近一直跑市场，我发现了一个现象，大商似乎改策略了。他们在走一条所谓的，我用一个词儿叫“亲民路线”吧。他们把简易化的产品经过改装，专供民用，换招了。很明显，这个比之前聪明多了。他们是想跟我们争市场份额呀。
你看大商的产品，现在各种领域都涉及到一点，我觉得挺可怕的。目前问题还不大，但的确需要提高警惕了。喂，哎，坤爷，看来大商跟我们的观点是一致的，毕竟科技类产品能给公司带来非常好的收益。看来他们现在是要翻身了。唐金山，你这个项目经理在干什么呢？坤爷，我一直也没有放松。现在很多代理商都转投大商了，不再代理我们的产品了。不可能啊！我们的优惠政策是会让他们稳赚的。这个你别反问了，你现在马上去搞清楚大商怎么弄。杨小姐，你为什么愿意提高这么多利润返点呢？这样的话，我想没有哪个人愿意放弃给大商代理的机会啊。你这个问题问到点子上了。这次我给你们的条件是旱涝保收，但是你们也要付出代价的。我希望你们能够放弃代理剩有的产品。杨小姐，您认为这属不属于恶性竞争的范畴呢？我不觉得我是在威胁你们。现在给你们2个选择：第一，你们常规的代理大商的产品，我们常规的给你们利润，利润返点也是常规的。但是如果你们放弃代理剩有的产品，除了以上我刚刚说的好处之外，你们的违约金我们也会负责。看来你们大商公司这次可真是下了血本了。是不是下了血本还有待商榷，但是你们不要怀疑我们大商对你们资金上的支持，我们绝对有能力将合约履行到底。我会给你们2天的时间，至于权衡利弊，你们自己考虑。我等各位的好消息。请您在解约合同上签字。你们已经确定了吗？是的，违约金我们可以按照合同支付给你们。那能方便说一下大商公司都给你们什么好处吗？总之啊，就是一切大包大揽，即使我们卖不出去也会赚钱，旱涝保收。行了，明白了。我最后再问一次，确实已经确定了？确定。不再考虑了。那么唐总，还是想给我们再提高一下待遇吗？提高不了，提高不了。行，就这样啊。好，祝各位大展宏图啊！好吧，谢谢。好，再见。我就知道会是这样。哎，对了，现在他那边商品卖怎么样？没有以前好了，被大商分走了1位杠。活该，我知道会这样。都挺好的，但是还有一件事您抓紧。您说，严总，赶紧把他们的系统程式给我弄过来。严总，您别着急呀，这事儿咱们得慢慢来，我得一点一点的取得他们的信任。没有时间让你一点一点争取什么信任了啊！找出最有效、最快的方法，好吧？团长，找我有事儿。走。潘志远，昨天呢，我们商量讨论一下，决定让你参加咱们团赴维也纳的交流演出。这第一批的名单里不是没有我们这批老演员吗？没关系，团长，你就直说吧。这一次是让我参加后勤，还是道具组？你定。看你这话说的，在咱们的原创音乐剧里，你有3段2重唱。不过说实话，是因为呢，原来那个女演员啊，这不正闹离婚吗？这怎么能演好百花丛中的蝴蝶女皇啊？赶快回去准备一下，我是很期待看到你恢复到鼎盛时期的水准。
那好吧，谢谢团长。这样，我先顶 B 角，如果 A 角回来，他继续。潘志云呐，潘志云，就冲你这句话，我拍板了，你就是 A 角，下午2点半和乐排练。这2天睡得好吗？也不知道你在做什么梦呢。我真的好想知道啊。想一想，我真的太长时间没有做过梦了。小的时候吧，我梦想自己长大之后能成为歌唱家。考上艺术团之后，虽然受人追捧，可我一点都没有达到理想的那种愉悦、开心，就那么稀里糊涂的过日子。后来呢，我这一结婚、一生孩子，就更麻木了，更没有梦了。可是哥，是季山让我又有了梦，是他又让我找回到了我自己，找回到了自信。我现在变得特别有力量，这种力量是由内而外的，而不是别人施舍的。我现在知道自己该干什么了，自己需要什么。好，咱必须要抓紧。对，行，行，好，喂，怎么了？科技开发团队动作有点慢，袁总，我们要重金聘请一些有能力的人，不必要没效率的，可能要马上辞掉。有道理，但是我觉得呀，咱们应该还是把第1代的产品降价。可以，但是这招不够狠，这只是自救。就算我们落后一筹，但还是要打击他们。那，你有什么好方法吗？降低成本，尤其是降低物流的成本。不过，这需要公司资金上的支持。资金方面你不用操心，接着讲。这我还没想好。不过，如果我们也来个空手道，向盛油的厂家下个大订单。然后咱们趁机垄断整个原材料市场，这样厂家就不会向盛友及时提供零件。就是这个意思。行啊，白宇，你这脑子真是够聪明的，绝对是一个做生意的好材料。谢谢袁总夸奖，那我先去把这个事情搞定。啊，等等，这段时间呢，辛苦你了。啊，等忙过这段，我请你去希腊度假，好吗？谢谢袁总的心意。白宇，说实话，我不希望咱俩这么生疏，我也不希望我说过的话给你带来压力。我只希望你快乐。好了，去忙吧。合同已经签了，这个地方是唯一有核心部件的地方，其他地方都没有了。如果到时候盛友想要这个部件的话，只能从国外高价进货了。我告诉他们，现在是订单空缺的时候，要不要接就让他们自己考虑。结果他们就签了。哎呀，真是没想到这么顺利啊！这下好了，这下盛友可真傻了。你们不是有技术吗？啊，有技术没有生产线，我看你们第2代产品怎么上市？严总，
现在我们有时间追了，赶快告诉科技开发部，赶紧准备吧。好，你放心吧，我这就通知他们。哦，对了，你就不用回公司了，然后咱们直接吃饭庆祝一下，我再带一瓶82年的拉菲。那件事儿真的解决好了吗？你担心合同是假的吗？没有，我是想问，那个让你2天没来上班的原因。那件事已经解决了。那就好。我还是那句话，有什么需要帮忙的，只管来找我。我现在不只是你的老板，还是守护你的人。袁总打算用什么方式来守护我呢？如果是事业上，你已经履行了守护之道；如果是其他方面，我觉得你最应该守护的是你的家庭。白宇，我这个人呢，没有什么文化，可是我知道有句古话讲的是“恨不相逢未嫁时”。我现在是恨不相逢未娶时。男人是不是总是见一个爱一个？你觉得我是那样的人吗？还好，谢谢你的摇头。我想问你一个私人的问题：像你们这种身份的人，离婚是为了感情，还是利益？离婚对我来说不是一个简单的问题，不完全是感情，当然也和财产没有关系，是因为你知道，在我心里头有很多割舍不了也放不下的东西。当然了，我也不想因此而便宜了某些人。你不会是在说唐季山吧？是不是觉得特别幼稚啊？没错，我们俩之间呢有太多的是非。当然了，如果你要有时间的话，我可以把这一切都处理得很好。你们的关系太复杂，我不想掺和。怎么是掺和呢？你不一样，你是我想守护的人。谢谢你。你呀，我对你这种客套，真是没办法。行了，这2天该休息的时候继续休息，你做完的工作我帮你做。那倒不必了，我已经准备好，全力以赴地投入这个战斗，打败声游。战斗，没错，跟声游。跟唐季山之间，我是在战斗。我很喜欢你这种比喻，当然，我更喜欢你能坚定地站在我这边。